我个性本来是很铁齿的，但是这一次我真的相信了。能够将兴趣结合事业是最幸福的事。现在我的副业比我的主业还赚钱。出生年月日就算出我的现在还有过去，真的很准，很神奇。现在一切都雨过天晴了，一笔还清负债的感觉真的很棒。无债一身轻，就是靠法师开光加持量身定做的5行龙脉手链。我真的没有想到，我终于要结婚了耶！运势先知一日，人生富贵10年。接连几位随机测试者都对老师啧啧称奇。因为不论是实测者的现况，还是过去命理师，都准确批算出他的过去与目前状况。生辰八字结合9宫命格产生的5行密码，为什么可以扭转命运呢？武术协会年度开运招财法会，恭请获颁金氏世界纪录的首席高功大法师林元启及武术协会命理老师群开光加持，来自5岳龙脉，具有1000年能量与磁场的5行龙脉石。命理老师针对信众先天的3行、5格、9宫缺陷，缺火补火，缺土补土，批算出一组专属于您个人的5行密码，量身定做龙脉石手链，佩戴后能够改变你的气场，补运招财。先生你好，请问一下你的出生年月日是多少？西元1980，7月14。你在3年前你犯了一个太岁。犯太岁这一年，会让你有一个几乎致命的车刀关，健康上受到很大的影响，而且破财连连，车刀关不断。出生年月日就算出我的现在还有过去，真的很准，很神奇。生辰八字搭配9宫命格的天干地支，就会产生一组专属你的5行密码，让事业人际更顺遂，感情财运健康大提升。5行密码9宫命格真的能够翻转命运吗？5行密码到底有多神奇？我们立刻来验证。我是1966年4月25号生1966年的4月25号，所以这个就是你拥有的号码，代表的就是你的人非常的认真努力，你愿意想要做事的人。但是这个缺的号码呢，没有机会让你去发挥你真正的实力。尤其呢，你这个号码呢破财数，也就是说钱进不来，然后呢根本没有机会让你去工作，包括你的事业等等各方面，你没有让你去赚钱的机会。那请问一下，你现在状况怎么样？现在的中年失业嘛，那企业缩编裁员之后，像我们这样的年纪啊，根本就找不到工作。那上有老，下有小，但是每天要假装上班。其实只能四处的闲晃，每天在公园里面发呆。这个号码呢，一定要赶快用5行密码的一个磁场把它补起来。你就朝那个，比如说像偏向水的或木的行业，对你来说都很适合哦。能够将兴趣结合事业是最幸福的事。现在我的副业比我的主业还赚钱。1989 8月14，你拥有的号码，我跟你讲，完全没办法连成一线。那这个意思就是你的人19特别多，那代表你是愿意努力付出的人，你也愿意跟人家分享。但是你缺的号码呢，2、3、5、6、7，就会让你有钱恐怕2条路，一条等着被人家劫财，另外一条身体不好，有钱未必有那个命来花哦。因为工作的关系，压力大，所以我的肝胆一直在发炎。一直生病住院，所以薪水都给医院，没办法工作，吃老本过生活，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法师开光加持的5行龙脉手链，让我去厄运，压力解除，身体也更健康了。1986年6月28号，你本命没有3、4、5、7。所以这个号码会让你产生无妄之灾哦，真的很倒霉耶！本来去作证，公亲变属住变被告。你的数字呢，坦白说啊，就是容易破财，而且莫名其妙你就破财。哇，我的个性真的是很铁齿，这是我真的相信了。老师真的是太厉害了。我本身是做跑单帮，买韩国流行服饰网络拍卖，本来一直都还不错。但是有一次卡被盗刷，莫名其妙就被法院传出庭作证，说什么诈骗洗钱，公亲被属住，害我一直跑法院，根本没办法工作，还限制出境。
以卡养卡。现在一切都雨过天晴了，一笔还清负债的感觉真的很棒。无债一身轻，就是靠法师开光加持量身定做的五行龙脉手链。生辰八字9宫命格所产生的五行密码看似随机，却蕴藏天机，因为数字各有不同的意义。对命理师而言，命盘中所产生的五行密码，仿佛就透视了你的人生。1985 10月1号。依照你这个命盘看起来，你这个是属于孤鸾命格。孤鸾命格的人容易克夫，很难有夫妻缘。如果不是先生早逝，就是容易离婚。不知道为什么男生都变成我的哥们，一直都没有好的对象，到现在都没有交到男朋友。而且你的八字当中带有鸿雁，虽然你的外缘很好，但是却都不是有正缘桃花。那八字它是与生俱来的，没有办法去改变。唯一能够改变的就是改变你的磁场。一直没有谈过恋爱，不知道为什么喜欢的男生都变成我的哥们，喜欢我的个性和想法都不太一样了，所以到现在都没有交过男朋友啊。真的没有想到戴上五行龙脉手链后，我准备要结婚了耶！我自己本身服务的名人企业，也有很多媒体报道过，都证明人体磁场的正能量在调整后确实会变得很强大。生辰八字9宫命格看似几个数字密码，但配上生辰点，则是易经古法的一个脉络，大到能看透人的一生，小到能批算每个月的运势。透过五行密码，再加上佛家历法的演算，就能看出询问者包含过去9年、现在与未来5年的运势。命盘如镜中水月，映照人生。五行密码是流传1000年的易经，结合天文学的命理术法，透过询问者的生辰，在老师的笔下所批算出的是一场又一场穿透时空的生命旅程。能让事业、人际更顺遂，感情、财运、健康大提升，带给我们人生重大的转变啊！在这里呢，值得推荐给大家。我从戴上去之后，从来没有拔下来过，不妨来试试看。生辰八字9宫命盘是1000年的易经历法所精算出的五行密码。龙脉磁石的1000年气场，在首席高功大法师开光加持后，量身定做，刻上五行密码。信众佩戴开运圣物，磁场的改变经过科学仪器的验证，佩戴前、佩戴后可以看见气场有非常大的改变，运气都变得很好。量身定做就是不一样。我加持过信众，无一个失败，嘛无一个讲伊无赚到大钱。处理过信众，人的健康、运气会好，感情、家庭会和谐，贵人会来相助，自然就会赚钱。武术协会命理师是许多企业老板、贵妇名媛、演艺明星御用的命理老师。20多年来，每年帮助超过10000人以上批改流年运势，化解人生关卡。想要创业打拼，想要运势亨通，想要人生顺遂的朋友，一定要先了解自己先天五行的缺陷，让自己五行圆满，才能真正逆转你的运势。首席高功大法师林元启开光加持的五行龙脉手链，量身定做，数量有限，依电话优先顺序，请立即来电0800-288-535，掌握时机，改变运势，让事业一举成功。